6年的高吾仁才刚攻进台北小巨蛋，时隔3个月又踏上万人舞台，首登高雄巨蛋。记得我们牵着手，放过一阵阵烟火，你笑着对我说，你想去巴塞。一连好几首经典歌，让人听得超级陶醉。真的有趣，我才不在意，我在意的是你想跟着我去越这群。为了歌迷，高吾仁毫不保留，使出浑身解数，嘉宾还找来超大咖的日本男神藤冈电。其实这首歌是他写的日文歌。他写的日文歌词，对，写得非常好，谢谢谢谢。我可以跟定上 order 下一首歌吗？当然可以啊。好，太好了。你知道他们都有在录影。藤冈电惊喜现身高雄巨蛋，合体高吾仁首唱日文单曲，带给粉丝难忘夜晚。三立新闻，江博伟、蔡敦琪，高雄报道。